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电导的校正，首先将电极放入1413的电导校正仪中，等待数值稳定的时候，按这两个键进入校正模式。此时荧幕会显示电导校正仪的数值，接着长按这颗键进行校正。校正完成后会显示 SA 储存校正，此时再长按这两颗键退出校正模式，回到一般测量画面。接着将电极取出，放置蒸馏水中清洗。清洗完毕后，请用干净的纸巾擦拭，接着放入待测液体中进行测量。以上为电导的校正流程，谢谢。